来看国父纪念馆哦，举办外国学生华语的演讲比赛，今年已经办第51档咯。今年是有来自17个国家60个学生来参加哦。主办单位嘛表示讲，未来有机会买来办台语的演讲比赛。明月几时有？把酒问青天。 来自越南的乌是上演讲开场，先吟唱一段有关中秋月娘的诗词。这是2024年外籍学生华语文演讲比赛，选手伫台顶分享家己对台湾近期的认识，亲像袂当凊彩见月娘，无会互人赶耳啊。透过比赛，外国学生也互相分享因伫台湾生活的观察。就是在过程收集资料的时候，就更了解台湾的文化。我觉得这个竞技很特别，就在我的国家是没有的。觉得是很好的机会，给外国学生这个进步的机会。我们可以选择很有意思的主题，然后练习我们说的话。因为在学校里面，大部分的时候是写跟读。有参赛选手也分享，透过演讲会当加练习口说，对学华语来讲帮助真大。另外，国父纪念馆馆长也表示，当年比赛拢会经过的有关台湾生活、人文风情的议题，亲像今年就是讨论台湾近期的文化、甲社群媒体运用等等，希望外籍学生透过演讲来表达家己对台湾的想法。 最主要的这个目标呢，就是讲，互外来的这个学生啊，吼，来台湾生活的时阵，会当透过咱这个比赛吼，大家就互相了解，透过这个主题吼，来做一个讨论，互大家拢会当爱上台湾。 馆长表示，比赛高档已经举办51档，是国父纪念馆历史上介久的比赛。今年比赛来自17个国家，计共60位外籍学生来参加。主办单位表示，未来也愿意扩大举办台湾台语的演讲比赛，互伫台湾的外国族群做伙学台湾的母语，认捌台湾文化，互相交流。记者张家嘅林玉凯台北报道。